于主管早。哎，小林早。你好，我是弗兰克。于主管，我来。你好，弗兰克，我叫于小强。于主管你好，能跟你同车是我的荣幸。不好意思啊。于主管，我这第一次来上海，问候我们的同事，请多关照。不好意思，没事吧？对不起啊，弗兰克，你是不是抹香水了？是啊，香水是男人精神的礼仪，也是绅士的名片。小林，停下车。不好意思，弗兰克，我对这个香水过敏，我下去打的。不，我打的好了。不，这个车里面我也待不住了啊。好的。小姐，打车吗？这车也拉人啊？那当然了。对不起，我知道了。走。不好意思，我刚上任，第一次参加例会就迟到了。把我们医院越办越好，继续成为全国乃至亚太地区的领先者。谢谢大家。等你溜顺了，不用你拉钩，自个儿就往上上了。你做多久了呀？不知道换个衣服呀？着凉了看你怎么办？像老黄，他什么都跟我明说，这有什么不能说的？现在有钱人都明说。哎，你要真爱我，就别计较什么名分不名分。哎，哎，这不能太贪了。他跟你说他是一普通人，有一台，退一步就万丈深渊。头疼。你干嘛去你？干什么呀？我吃药。怎么了，文宇？没事吧？没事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突然就这样了。连续打喷嚏呢，是因为有人惦记你；双数呢，是因为有人想你呢；单数是有人对你不利。打个喷嚏还有这么……好，同学们，咱们现在讲一下人体的构造。关小颖怎么了？报告严老师，包大雷和其他几个同学都没来，他们都旷课了。这我知道了，他们都跟我请假了，他们俩全都感冒了。哦，我这包感冒这么严重？同学们好。老师，您怎么了？没事，重感冒。哎呀，大家继续上课啊！今天咱们讲的是关于治疗。蔡小豆，你要憋死我是不是啊？不是，严老师您都这样了，还给我们上课呢。严老师，您就别讲了，回去休息吧。不行，轻伤不下火线，重伤不进医院。咱们接着讲课，讲关于治疗感冒的。这个感冒的治疗，最主要是靠，但是如果要是重的话，就一定要去去医院治疗。
得了，严老师您甭讲，再讲我们都得听出精神病。不讲，请。哎呀，严老师，您看这阵地上就剩我们仨了，您还是赶紧的，快点下火线吧。对呀，我说咱们班怎么这么空呢？人呢？全感冒了，回家养病去了。啊，那这么说来，我就光给你们3个讲课，对其他同学不太公平是吧？那今天咱们就不讲课了。真的，那不用写作业了，耶！我呀，给你们3个人一人发一个习题，回家做啊！不上课还要做习题啊？我是对你们的成绩负责任。哎，行了，我走了，你们也赶紧回家吧。快点！再大点儿，再大点儿。